台杨柳来势汹汹，清晨5点半，中央气象署发布海上警报，预计最快下午发布路径，范围包括花莲、台东及中南部地区。明天将会是这个台风为台湾带来比较大的风以及比较大的雨的一天。接近台湾过程当中，它的强度有持续增强，暴风半径也有持续扩大的趋势。中台杨柳周三中午前后将在台东附近登陆，穿越南台湾上空之后，傍晚从嘉义到屏东之间出海，降雨最明显的时间点就落在周三，全台都可能降雨。以花东中南部雨势偏大，花东及南部山区有局部豪雨以上等级的几率。至于大家很关心的台风假，专家指出，花莲以南、苗栗以南以及南部山区有机会。风力的预报上来看的话，像南花莲到台东这一带，12到14级甚至更强。花东、嘉义以南的这些地区，明天有可能都会来到大豪雨的这个等级。